咱们这个汽车呀，我给它换了一个新雨刮，旧雨刮刮着滂滂光响，刮不干净。然后咱们再往县里去一趟，这车子感觉转弯的时候，不知道大约可哇哇响。中啊，车的事儿不能马虎了。是的。咱这车买了那么长时间了，还没有换过这个雨刮器的吧？换过了。换一个，你试试。这下雨天，雨刮器不好的话也不中啊。是。你说这背上一片一片的掉的，小何过来。小何，咦，瞅这毛掉的，一掉了都难看了。可以了吗？那你试一下。这9厘都不要了是吧？我的没有用了，扔垃圾桶里吧。试一试看。可以。可以都中吧？那咱就走。我尝一尝，有点凉。你给等我去。好。我这2天感冒的人可多，我都感冒了。是啊，对，保护好，不要感冒，感冒还可难受。咱今儿个除了去看方向盘，还要干啥呢？换个机油呗。保养保养是吧？该换机油也得换呗。估计一会儿来了还有雨嘞。哟，你看这个天多阴暗。这雨刮器换了，当时刮着都不一样，都不突突突突响了。可是以前都刮着光滂滂滂滂的响，还刮不干净，这一刮就干净了。到了，又是一排一排的新车。去问一下，咱长时间没有来了，是不是换地儿了？我问一下，你那不是换地方了？哦，是搁这儿吧？是的，是的，可哇哇响。对，之前这都有过这种现象，好像提这个螺丝拧一下就感觉好热。机油机的空气滤芯，还有这个是其他东西。汽油滤芯。汽油滤芯。还有一个是发动机渗透清洗。你那方向盘不是？方向盘有点是问题上，得40分钟等。啊。今儿个来的早，咱这车排来都排上了。你刚吃了饭没多大会儿啊？对。这个天你那屋里面那个打气的快得多。那是。我看每年它有这个现象，他师傅把那个底下那个螺丝呢拧一下子，它都好了。当他有这个年把子才会着急。那是哪儿出问题了呢？不知道的，就是慢速时候，它比如说路不好时候，它转弯它走时候它都可哇哇响嘛。停住的话，它直走的话，那没有点事。地下去哪儿都好好的，找不着啥原因吗？不懂了，一会儿弄好了师傅搁那链路了，那你试一下换。好路是不是？都是链路的话，对，可有个大闹路，你方向盘转它口儿啊响。啊，天气。啊，天气也是。啊，你这样算了。空调滤芯是吧？是的。都是那个杨树毛。先换了，去试试车。你看我在这墙头去发现了一棵桑葚树。是的，还没红呢，不熟。对，等晚上了咱去瞅瞅咱那河边上那个桑葚树结果没有？这天的话，先下了几天雨了，沫儿肯定也多，咱去找找去往后了。嗯。啊，在这儿再等一会儿。还是螺丝松了哈。每年螺丝一松的话，一斤都不行了，咱给它试一下。啊。再去试一下车。还是这个毛病嘛，每年都这个劲儿，螺丝一松，然后它路烂的话，路不行，一打方向它个个都能响，这每回来一斤都不响了。中啊，找找原因都可以。不算大毛病。对。走吧，上车。又换了空调滤芯，一共是507。这又能管半年，我刚刚问师傅了。这还稍微难个一点儿，消费低一点儿，拿车都比这还要贵。车子真是个消耗品啊。是的。好，回家了。我今儿个回家还比较早一点，我还想着怕到河去了嘞。不会。慢慢的啊。